大姑，刚刚那个人说的不是真的。五年前开车导致车祸的不是张思，是乔。下车的，下车，失联了。这位是贺太太吧？贺太太知道自己老公是罪魁祸首啊！住口你！都是刚刚那个人告诉你的，对不对？你别被他给骗了。这是真的。离开乔爷，你会勾起他潜意识里边对那场车祸的记忆。风儿吹，月儿美。对。为了保护他，我决定把真相隐瞒到底。这是500万，最后一次。这几年您一直跟张思琪有联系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这么多年我终于找到你了，混蛋！你说反了吧，贺总，当年开车的人是你自己。所以你想让他离开，就是怕他让我再回想起这件事情。为了小宝，你千万不能做傻事。你放心，不会按照你的意思离开他。我爱他，我也希望他好。我叫燕，我已经没有理由站在你身边。跟你谈恋爱太累了，我不想过这样的生活。我们两个本来就是两个世界的人。美梦成真。我同意分手了，也祝你美梦成真。